华融公司原党委书记、董事长赖小民的案子今天宣判了死刑，副部级高官被判死刑，近年来尤其是十八大以来非常的罕见，之前很多时候是死缓或者说是终身监禁。那么为什么会被判死刑呢？首先，涉案金额巨大，共计折合人民币 17.88 亿，数字令人瞠目结舌，性质太恶劣了。华融本身的职能是化解系统性金融风险，维护金融体系稳定运行，作为一把手竟然贪污这么多。在赖小民之前，贪污受贿最多的是前山西吕梁市的副市长张中生，他当时受贿折合人民币10个亿。其次，赖小民牵扯受贿、贪污、重婚三重罪，他在与妻子合法婚姻关系存续期间，还与他人长期以夫妻名义共同居住生活，并育有子女。法院通报措辞异常严厉，斥责他目无法纪，极其贪婪，在新年首个工作日连打四虎，今天又判处赖小民死刑，释放出整治腐败不放松的信号，这对贪官们是一种极大的震慑。